感想，我的感想是我很后悔今天来。那我看看你的头发吧。哇，哎，这吹闷才天然的哎，你为什么这样倒霉中到？我交代你做什么事情，你居然这样子直奔，你看你的衣服一下。你就叫我不要中招啊！你怕不怕我们10月12号也这样对你？我会跑走的，不要吵。我会跑跑。哦，是因为什么你这样傻？你看，我根本都不傻。让我看看一下。这才叫做朋友。看你的后脑勺，哇，气闷哦！你的头发发生什么事情？阿良会笑吗？阿良会笑吗？阿良，会笑吗？哎，我做到。你没想到我们会做这样的事情？我已经想到了，因为用奶后那个鸡蛋出来。我本来挺倒霉的。你开不开心？迷糊也想滑雪啊，喂！我会拿人们的签名。知道有的他们3个来。你们站前面，我们站后面。这是站前面吗？